you know I'd walk across the sea just to be with you, just to see it through. You can find me on the edge tonight. You could talk me off the ledge tonight if you wanted to. Don't you want me to? Please don't find another love. Please don't find another love. Please don't find another love when I'm away. Now I see.大家好好的教育一下，你要放好一排，然后要把纸台抽掉，让杯子可以跟杯子叠在一起。哎呦，对，OK 的，来先瞧一下，瞧一下，先瞧一下，来来来，这可以瞧吗？好，让你叠上去，但不能瞧，对，就这样，默默瞧，默默瞧，没关系，等下他就准罚他，等下就准罚他。啊！怎么了？你没事吧？你不要去了，不要再尖叫了。哇！好吵！哈哈哈哈哈！这怎么来追啊？这怎么来追啊？因为没有追，因为没有杀。哈哈哈哈哈！十秒了，我有，我有，怎么样？我有，我有追的，我第一名哦。哈哈哈哈哈！小妹，你厉害，你还不想要顶后飞啊？真的，真的，我认真了。该好恐怖啊！哇！等一下换人，可以吗？这边是可以吗？放弃啊！这游戏变质了，最近还要玩吗？不要词穷，拜托你。啊，快点！好，因为我会一直爱你，然后呢？
好了，先回答一个。对啊，那一切都我们生活啊，或者怎么相处的，对啊，一定都让着你为主。好了好了，谢谢谢谢，可以吗？可以吗？那从认识你的，看到你那时候开始，我人生中最不归的一件事情，就是决定要追你。对啊，虽然好像发展到现在，你感觉可能有点像骗局。但那只是外貌上的，好不好？好不好？我还是从跟我认识你的第一天到现在还是一样爱你。好像有增加，我不是很确定。很难比较了，好不好？我们就一辈子一起走下去。祝你们百年好合，幸福美满。嗯，对，谢谢。谢谢。千惠是一个很乖巧的女人，所以我希望结婚以后，感觉你能够疼惜她一辈子。婚姻这条路哈，后面还有很多关卡。所以我希望你们遇到任何关卡的时候，靠你们的智慧去克服它。无论如何，两个人一定要白首偕老，幸福一生。然后，这是我对你们的叮咛。能够跟千惠认识，然后进交往，然后结婚，到现在，有机会大家变成一个家庭，真的是我是会觉得是一件很幸运的事情。那我们也会好好去珍惜。那说真的啦，真的是不是说，比如说我们娶千惠这种概念，而是真的是爸爸妈妈以后会多一个儿子这样子啊。对啊，那我会千惠以后还有爸爸妈妈，我们都是家人，就是互相会彼此就是好好照顾。对啊，一起去生活，有什么东西我们也都会参与这样子。爸爸妈妈，就是谢谢你们这么辛苦的养我，然后教育我这么多年，然后今天就是我可以自己独立的在外面成家，都是因为你们就是把我教得很好。嗯，或许你们有时候可能觉得我很叛逆，或者是不太听你们的话，但其实我知道你们还是会相信我可以自己独立好好的生活，那你们也不用担心，就是你们的女儿，你们教养出来的女儿都是很棒的。那，就也希望你们以后也可以好好照顾自己，然后不要觉得少了一个女儿，就是你们多了一个儿子，然后永远都是最爱你们的最小的可爱的可爱的女儿，要好好照顾自己，有空都会。常常回家，然后你们也可以常常来香港找我吧。谢谢爸爸妈妈。Switch on the sky and the stars glow for you. Go see the world, cause it's all so brand new. Don't close your eyes, cause your future's ready to shine. It's just a matter of time before we learn how to fly.王姐，祝福你，
踏入婚姻这个，加油加油！牦牛吃草喽！我先祝你百年好合，间谍情深啊、对。看到你终于结婚了，就心情就是非常的非常激动，然后也很祝福你们可以就是未来的新婚的生活就是越来越甜蜜，越来越美好。然后我们南港见哦，结婚 baby， 真的很开心，你找到一个好的归宿，嘟嘟看起来应该会很开心，嘟嘟一定要的，一定要的。好，就是祝你们就是新婚快乐。平安顺利，幸福美满，然后有空来日本找我玩。I'm sorry.
come on now.